可不可以请蒋部长？好，部长请。柯委员早安。部长早。谢谢。那个，我想今天你到立法院来啊，应该是心情很沉重。心情非常沉重，而且非常难过的。为什么心情沉重？对，因为这个昨天的这个喋血事件啊，是造成了这么多24人的死亡，22人的这个受伤啊。那其中有6位是学生啊，这7位学生啊，那1位死亡，然后有六个学生，中间有3个还在住院啊。那这个其实是一个报纸是登40死21伤。对，我们有一位后来也去了解，有一位学生啊，他其实去包扎了以后就回家了，没有统计到那一位了。因为郑捷啊。郑捷他这个心理可能有问题，好，5月9号就已经说要闯一番大事业嘛，没有好好的去辅导啊。5月9号，其实学校的这个谘商辅导中心啊，有透过老师、透过导师啊，跟他有一些互动了，也做出了就是说要关照、要注意他的日常生活各方面。那这个我相信其实也都有追踪的，有去做。可是他在家里，然后回到家里，然后之后发生这样子的一个令人心痛的那个郑捷，目前是念东海大学，东海大学啊，环工系嘛，是2年级的学生，是一个年轻的，是一个年轻的一个优秀的一个学生啊。啊，这个在他17年的生命呢，青春年华就这样来干这个事情，啊，在造成了台北市捷运呐20年来啊最重大的一个喋血事件，啊，这今天还有一个新闻啊，台湾体育大学大三的学生，啊，因为情变，潜入他女朋友的家里，刺死他的阿公，是啊，这是台湾体育大学大三的，一个叫林敬志这个学生，啊，他还是我们。举重的选手，啊，把人家的这个阿公都刺死了。这2起事件都是大学生啊，啊，大学生，一个东海大学，啊，一个台湾体育大学，2个都是在学的，一个念大二，一个念大三。所以，部长，你今天不但是心情沉重，我觉得你应该要对全国人民呢，啊，要发表一个话，应该是道歉。啊，我不能说，我避免那个事情再发生，啊，这么轻言几句。部长，你觉得这个是一个全国震惊的杀人事件啊？啊，郑捷这个事件，在捷运造成大家这么极度的恐慌。所以部长，你作为一个全国主管全国学生教育的部长，包括大学的，你有什么话要讲？你是不是应该跟全国人民道歉？当然这件事情是一个令人震惊、是令人心痛、令人难过、令人遗憾的这样子的一个惨剧的一个发生，表示说我们过去在我们的不管是我们的家庭教育，在我们的这个学校教育里面或者社会教育的这整个环节里面，我们确实也还是有很多可以进一步强化、可以努力避免这样发生的事情。那这一部分没有做好的部分，我想我们也从教育的一个角度来看，我也会深刻的审视，就是说我们怎么样未来能够落实。能够让这件事情啊不再发生，那我想这个是我现在最关键的要做的事情，就是说不再。部长，你是不是应该跟我们全国人民道歉呢？这个已经造成了全国的震惊、全国的恐慌呢。这两个事件，哦，一个是郑捷的这个事件，一个是林敬志这个事件。教育部这边，我想我们会做深刻的检讨、深刻的检视，能够针对这样子的一个事件，能够未来能够有让它不再发生的这样子的情况，要来做努力。你应该要跟我们全国的民众啊道歉呐，这表示你大学的教育根本就没做好，大学的心理辅导的教育，啊，还有家庭的教育，也是一个关键呐，啊。所以我们今天下午要审学生辅导法，是学生辅导法是你们教育部最近才提出来的一个草案嘛？是。那为什么之前没有提出来呢？学生辅导法为什么没提出来？我们其实学生辅导法也提出来，已经去年就提出来了啊，哦。这个其实是在大院也放了一阵子了。不过我想这个也谢谢这个陈委员这次能够把这个案子拿出来做讨论。当然时间点上也好像有一点凑巧，可是其实我们这个案子是去年就已经提出来了。所以也就是说要检视比较完整的，从人力的配置、从资源、从政策、从各种预防的手段上面、从职能的加强去做努力。这个也是我们看到了，就是说大学的这个发展，或者现在社会越来越多元的发展的情况下，资讯各方面或者网络这些相关的情况，使得说我们学生其实是必须要有更多的协助了。学生的心理上、生理上各方面的这些条件，事实上是在改变的。这个是一个因缘机会，我觉得哈，我建议赵主席啊，今天下午是不是先审那个先审学生辅导法，因为是迫不及待。昨天刚好发生这2件事情，好，那我们是不是学生辅导法？
学生的辅导很重要，特别是心理辅导啊，啊，特别是心理辅导的部分，他因为功课可能受到挫折，感情受到挫折，然后就不专心上课，啊，然后就干出这些事情。所以我觉得学生辅导法啊，我们有一个规定啊，如果法定代理人学校要辅导这个学生，法定代理人家长不同意的话，啊，这个家长应该要负责啊，这个应该是没有不同意的空间呐、啊，一定要强制性的辅导，啊，所以我觉得像之前还有一个竹东地区啊，有一些中辍生、国中生十个人啊，徘徊街头啊，打死了一个街友啊，在竹东地区，那十个学生也是这个有问题的嘛，中辍生嘛，是像这整个这个学生辅导法，不管是从大学到国中到高中，好好的辅导。是，我想跟委员特别就说明，我们其实这一次的整个修法，也就是说从国民小学、国民中学到高中到大学、大专，全面的这个辅导人员的配置各方面，从辅导专业老师到专业人员这样子的配置，其实全面的都来做规范了。大学这边过去并没有明确的规范，我们现在至少有1200位学生，至少就要有一位这个辅导老师的这样子情况，也让这个资源能够进入哦，能够让有状况的学生哦，能够及早被发现。那当然，我们的三局预防的建制，未来不管是从这个发展性的到介入到这个处遇性的，这种作为可能更强化，让他可以有效的来做。那这个导师这边，其实我一向认为说，其实关键还是导师啦。导师是在最第一线的。导师如果在定期跟学生的互动中间，就有感受到这样的情形的时候，马上就要做积极的处理，然后去做追踪。如果这件事情做好了，其实事情就已经减了一大半。可是显然是说，我们在导师的辅导学生这个环节上，我们也要再做进一步的强化。那这个强化就包含的是说，除了他怎么做，也要让他知道他能够怎么去了解学生可能会有心理上或者其他的状况，所以这是一个整个相关的配套都在原则上在那边的机制上，怎么样让他更有效、更积极的可以有所作为，这个是我想我们要来做到的。也并不是说因为一个案件我们就所有事情全部重新来过，其实不是的。我希望教育部能够以这个症结这个事件为鉴的哈，是，然后怎么样从这边建立一个很好的一个妥善的一个辅导机制。所以我真的建议我们教育委员会啊，下午是不是先审学生辅导法啊，让我们教育部让每个大学都有充分的资源啊，不管是这个辅导諮商中心的成立啊或者是辅导老师进驻在校园啊，那当然除了导师之外，还有辅导中心的这些啊这个专任的这个辅导老师，还有家长啊，家长也要负责任嘛，对不对？所以我是希望，因为我们今天下午好像排了很多法案。对，其实有五个法案都是其实废止的，只是文字上很快就可以做，不过顺序由这个大院这边决定我们怎么讨论。谢谢。这个因为这个事件呢、啊、我是建请这个学生辅导法哈先审了、啊。好，谢谢。我还有时间吗哈？另外这个就是针对呀、啊、这个幼稚园这个教育法哈。那本席今天下午会来啊，就是这个幼儿教育及照顾法，是，那现在有一些反应哈、啊、是，就是针对辅导这些小朋友，教保员跟幼教师，教保员跟幼儿园大班的老师，是啊，那我是听了，我说我们是不是可以啊这个讨论一下幼儿园大班的老师哈、啊、应该是他比较有经验，能够让他继续在里面教。我们现在的一个教保员进来没有经验的、嗯、现在其实幼教师跟教保员，可未来以后会变成一轨了，他都先从教保员，再一路如果上来检定，通过检定可以变成幼教师，这个作为都已经很明确了。既有的已经是作为教保员的，怎么变成幼教师，我们也让他过去的工作经验可以作为他的实习的经验，也可以有专班的方式让他去上课补强他的课程，让他这个通道是通畅的。我们会很明确的让他的工作权会获得的保障，他已经在担任教保员的，未来担任幼教师的这个通道是完全通畅的，这个是我想我愿意在这边做这样子的一个保证。你部长，你做这个保证哈，是你不会说因为会让他通畅了，就是让他幼教师，然后教保员就没工作了，有一段的这个缓冲期的这些作为，让这些教保员有机会未来可以发展成为幼教师，这个我们会持续来做努力。这个要花多少时间？这个其实是所有变成以后一轨的，这个还会修我们相关的条例，相关的这些作为。可是就是说在这个条例之前，这个它事实上这个
管道基本上是通畅，只是说我们会把很明确的从法的角度来看，把它可以有多少年，五年、十年的这个保障期哦，可以把它拿出来提出来，就是明确的。五年、十年太久了吧？是。不是让他可以有，让他在这段时间里面都可以进行相关的，从教保员可以透过上课，透过他过去工作的经验作为实习，最后能够成为幼教师。哦，好，好，谢谢。